这事情出来之后，你知道那个郑云鹏他有去上这个节目嘛，哈，所以我就去他那里留言，希望他讲他的态度嘛。那他也是第一时间就回说，他也是谴责啊这样的一个内容啊，那跟党的这个谴责这个歧视的言论是一致的啊，所以运鹏委员跟党之后回到这个。这一场这个秀里头的这个歧视的言论啊，这个是应该被谴责，那大家立场其实都是一致的。好，如果这个是这一家制作公司刻意啊，选择这个时间点丢运鹏委员的这个参加节目的影片的话，那就是一个很烂的公关操作啊，就是已经犯错了啊，你还要这样做。那这会是好的公关操作，我不认为。但是如果刚好是巧合啊，就是刚好就排成，刚好就排到昨天晚上要上，那就是他们原来的排程。我们的说法是一致，没有内斗啊。运鹏委员也对这个节目制作单位最后剪出来的影片是歧视的言论，也要求制作单位道歉，这是最起码的负责。运鹏委员的影片，他是不是在表演什么吞火啊？这个还好吧，这个我觉得，是因为他好像是选前录的啊、哦，那他里面的讲的内容也很好啊，他还讲说现场有很多柯粉，那他说在突破艺文层，这也是我们党现在非常需要啊、哦，有不同的支持群众嘛哈、哦，那运鹏委员愿意去参加这样的活动，其实都很好，嗯。就是贺龙他们那个叶斌他下战场。我请贺龙赶快道歉啊、哦，那其实这是一个。一个节目啊，那主持人跟来宾的对谈，那来宾讲了歧视的话，那主持人没有当面制止他，这是贺龙第一个要跟大家解释。第二个，录完影了，要丢上 YT 啊，那整个制作团队跟主持人都没有意识到这是歧视的话。那这个事情制作团队跟贺龙也要道歉啊、哦、那我知道制作团队已经道歉，那代表这个制作团队大家知道有错那就改，这个不会没有问题。但是贺龙本人你还是要表达你的歉意，因为你的助理主持人也已经道歉啊、哦、那道歉并不困难啊、哦、每个人都会犯这种错误，但是不要就这样躲起来什么都不说哦。那我想主持人没办法控制来宾讲的话，这个是事实啊、哦、但是后来剪成袋子再播出来，这个制作团队跟这个主持人也都没有惊觉这是一个歧视的言论啊、哦、必须把它剪掉，那这就是必须要出来负责的。会不会觉得在节目上为了这个效果还讥笑这件事情会觉得不太妥当？他的助理主持人有说，因为可能当天的什么收音怎么样，他们没有发现这件事。可是事后他们是把它剪成袋子丢上 YT 的啊、哦，那丢上 YT 的过程都没有发现，那这个是让我比较惊讶的。您好像在脸书上对这个郑运鹏委员，他这个因为其实他是被突袭，说他的影片被突袭吞火那个节目啦，那好像您对于说郑运鹏的委员他这个应该也要表态是不是？哦，就这样，就是这事情出来之后，你知道那个郑运鹏他有去上这个节目嘛哈，所以我就去他那里留言，希望他讲他的态度嘛、嗯。那他也是第一时间就回说，他也是谴责啊、哦、这样的一个内容啊、哦，那跟党的这个谴责这个歧视的言论是一致的啊、哦，所以运鹏委员跟党之后回到这个这一场这个秀里头的这个歧视的言论啊、哦，这个是应该被谴责，那大家立场其实都是一致的，嗯。所以您对于说在脸书上有他给你的回应，你是可以接受的？哦，对，因为他的回应就是他谴责。这个制作单位啊，他希望制作单位能够，他叫做什么？最起码的负责态度嘛，哈，就说请他们致歉。所以运鹏跟党对这个立场其实是一致的，没有什么问题。会觉得运鹏委员有点冤枉，而且现在好像也觉得萨太太他们是故意在这个时间点放出这个郑运鹏委员之前录的节目，
那有点是就是这个危机处理好像是有点让民进党会不会有点尴尬，因为刚好他放那个郑运鹏委员的节目。好，如果这个是这一家制作公司刻意啊，选择这个时间点丢运鹏委员的这个参加节目的影片的话，那就是一个很烂的公关操作啊，就是已经犯错了啊，你还要这样做，那这会是好的公关操作？我不认为。但是如果刚好是巧合啊，就是刚好就排成，刚好就排到昨天晚上要上，那就是他们原来的排程啊。那不过因为这个制作团队，他们已经在应该是两天前，他们也表达歉意嘛哈。那我觉得大家都能够反省啊，那大家都能够知道反歧视是全世界的共同价值。啊，不管对身障者、身心障碍者，对肤色啊，对性别，对宗教，对种族，这种歧视是全世界都没办法接受啊。那如果制作团队也发现不宜啊，也道歉了，那我想代表这个团队是还算负责了。嗯。可是委员，你刚刚不是说因为贺龙本人要道歉，可是目前贺龙没道歉，是制作团队道歉，所以这样您也是可以接受？那没有，贺龙，我还是会问你，贺龙，你赶快道歉。贺龙，你一定要道歉，因为你的助理主持人都道歉，你的制作团队都道歉，贺龙没有理由不道歉。哦，就是说，我再讲一遍，这个现场主持人没办法控制来宾的言论，这个我接受。我们常常录政论节目，我们讲的内容，我们讲的不妥，制作单位觉得不妥，他觉得会被 NCC 罚钱，他们就把我们讲的话剪掉啊，这都很合理啊。后制的过程中，制作单位跟这个主持人如果都没有发现这是歧视言论，那就真的要检讨了。那像外界，你会不会在节目上继续跟他讲？对，他如果不道歉，贺龙我就每天问你，你要不要道歉？那像外界认为说，他看到你跟郑运鹏在脸书上面的互相就是来讲这件事情，好像是有点绿营内斗，你怎么看？我们的说法是一致，没有内斗啊。运鹏委员也对这个节目制作单位，最后剪出来的影片是歧视的言论，也要求制作单位道歉，这是最起码的负责，跟党的这个立场是一致的，就回到歧视言论的这个本身。那因为运鹏委员他为了这件事在脸书被网友洗版，想要退党，或者是说要他去跟这个，不然网友会不会有点冤？不然网友的意见很多嘛，哈，这是多元的社会，但是运鹏委员在这件事情上跟党的立场是一致的。就大家都反歧视啊，这个所以大家也不用太急啊，就是运鹏委员，其实我在他的这个我记得是脸书还是 Twitter 上面留言的时候，他其实很快啊，他就说他也反对这样的言论，那要这个制作单位出来应该是道歉，这是最起码的负责。我记得他的文字是这样，那跟我们党的立场是一致，就回到反歧视啊这样的一个立场上。会觉得这影片需要下架吗？运鹏委员。运鹏委员的影片啊，运鹏委员的影片，他是不是在表演什么吞火嘛？这个还好吧？这个我觉得，是因为他好像是选前录的啊，那他里面的讲的内容也很好啊。他还讲说现场有很多柯粉，那他说在突破艺文层，这也是我们党现在非常需要啊，有不同的支持群众嘛哈。那运鹏委员愿意去参加这样的活动，其实都很好，嗯。可是他因为里面有一个赌输赢哦，结果运鹏委员输了，他要在他自己脸书 tag 贺龙，说是民进党的好朋友。没有啦，就是像贺龙，他也去什么赵少康邀请他去参加那辩论会，他也去嘛哈。然后什么柯文哲什么是他大哥，反正就是贺龙本身，我把他当成是一个综艺节目的主持人嘛。但是我的意思就是说，他跨到了那一条，全世界都认为不可以歧视的那一条红线的这件事情，最后还剪成袋子，啊，这个我是觉得这个是没办法接受啊。我再讲一遍，主持人没办法控制来宾讲话，这个是确定的啊，就是说来宾要讲什么，主持人不可能跟他讲说你不可以讲什么，但是后制的时候你至少要把那一段剪掉。